当华晨宇在舞台上挥着手，在烟花和彩带中坚定地对歌迷们说出我们明年见2021华晨宇火星演唱会宣告结束。这场足足六天的火星之旅告一段落，但是美好的记忆将会镌刻在所有人心中，带给大家持久的快乐和温暖。在六天的演唱会里，由于每一天华晨宇都创造性地将演唱会分成了下午和晚上两场，并且采取了不同的表演形式，安排了不同的互动环节，因此，华晨宇今年实际上相当于开办了12场演唱会。除了华晨宇在2013年快乐男声比赛时结识的好友左立会在每天下午带着吉他来到舞台上之外，华晨宇并没有再邀请嘉宾。这六天12场演唱会，总计227首歌的表演全部由华晨宇一人完成，中间还穿插了许多次即兴创作。除了正式的舞台表演之外，华晨宇还与乐队和声组的成员们提前很多天开始彩排。即便在这样高强度的工作状态下，华晨宇仍然凭借自己强劲的唱功，让演唱会十分完美顺利地举办下来。高燃的歌曲嗨炸全场，抒情的歌曲催人泪下，现场的歌迷们被裹挟在歌曲的情感中，一起笑一起哭。许多第一次来到火星演唱会现场的路人朋友们离场后也惊叹不已，在各个平台表达了自己的震撼，并且表示以后有机会还要去华晨宇的演唱会。华晨宇今年现场演唱了六首新歌，前三首的创作灵感来自于他与其他人相处过程中的感悟，分别是缓解压力的飞行模式，讲述心灵修行的小镇里的花，号召理性思考远离引战的黑白艺术家。后三首则是华晨宇在今年创作的火星治愈三部曲，分别是剖析自我表述挣扎过程的《好想我回来啊》，挣扎中尝试走向更广阔的生活后逐渐相信希望的《花落时相遇》，以及雕琢曙光之城光泽的《未来偏走》，一起去看日出吧。目前这些新歌的演唱会 live 视频已经陆续放出，歌曲广受好评。有人说，华晨宇的音乐一直都是在给华语乐坛注入活水，的确如此。